好，我是小慧。我来挑战也不是觉得我能赢，主要是见不得 PPT 这种脏东西。这个真棒，真棒，太棒了。让我想起了我的领导，明明自己演讲就可以，非要让我给他配一个 PPT。 确实跟他们不太一样，我有班上。终于没有人问我为什么不辞职了。对。但说实话，我那个班前段时间也没有特别忙，也没有特别忙，所以我那段时间很怕别人问我说，哎，小慧小慧，你怎么平衡你的工作跟副业呀？我说，当一个天平两边都没有砝码的时候呀，本来就是平的。由于不太饱和，所以我去年就去谈了个恋爱。哎，我本来是这么计划的啊，就是他们休息的那段时间呢，我想我别闲着，我出去谈一个那种刺激一点的恋爱，好好收集一波素材，回来狠狠写几个段子。结果谈到现在风平浪静的，给我急的，我心说我完蛋了完蛋了，该不会搞到好男人了吧，该不会。这个太难了，这个太难了。早知道找个脱口秀男演员了。素材多一点，素材多一点。这很棒。而且我根本就不会谈恋爱，谈恋爱第一天人家问我能打个电话吗，我说你有啥事儿？他说没事就想打个电话，我说没事打什么电话，打字就行了。真的，我这个恋爱谈的才是班味儿比较重。因为他问我七夕想怎么过，我心说我想怎么过，不应该你先出三个方案来给我评审一下吗？这仨方案你听吧，烛光晚餐一听就不够爆款，滑雪冲浪预算不足，他说要不我们去跑马拉松吧，比较有纪念意义，我说还是用回第一版方案吧。他说行，那就烛光晚餐，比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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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回一。我谈了这么一年多吧，才慢慢总结摸索出来一个5WEH 恋爱聊天法。你按我这个方法去聊天，有逻辑有温度，还能实现闭环管理。不，你问他谁想我啦，问你问今天想我了吗， What 你问在忙什么呀， Where 你去哪儿了， Why 为什么不回我消息， How 你怎么敢的呀，最后再回到那个 Who 谁错了。一般是这么聊天，所以我觉得我不会谈恋爱，我就学他怎么谈恋爱。一般就是拿我的照片当壁纸，主动接机送机，不管你回消息及不及时都坚持发私信。我一看那我会呀，这不就是追星吗。然后我就突然反应过来，为什么从来没有想过带他一起追星，从来没有带他一起去看过演唱会。一是因为两个人的票确实不好买，二是我怕他去了以后发现我这个人啊，其实长恋爱脑了。没给他用，怕他发现我嘴还挺甜的。平时虽然说个什么啊想你了啊都怪不好意思，但是跟别的男人啊，你好帅我爱你，呜啊嘶哈嘶哈，我张口就来。嘶哈嘶哈是什么追星语言呀，好怕我这种浓烈的感情灼伤他呀。去之前还以为自己的对手是什么阿猫阿狗呢，去了以后发现啊是阿信。哎，怕他接受不了，真的每跟台上喊一次我爱你就得解释一遍，也爱你也爱你。啊哥哥好帅，人没了，我还在我还在。讲到这里，聪明的观众应该已经意识到了，他不帅。不会有人谈了帅哥能忍到现在还不说的。他如果是个帅哥，我刚才端着他的照片就一起上来了。很巧妙，
导致我不知道怎么跟别人称呼他。你说叫男朋友吧，以他的长相有点太过隆重了。你叫相好的吧，又好像有点随便，所以我就学黄昏恋的那种叫法。我在外面都说我找了一个。而且我谈的也挺黄昏恋的，就是散步、钓鱼、逛公园，非常平淡。我跟你们说，我现在就喜欢这种淡爱。对，因为那种轰轰烈烈的爱情，我已经从我闺蜜的感情里参与过很多次。我的感情已经间接的被渣男们玩弄过很多次了，累了，连我妈都要拿我当黄昏恋了。别人父母关心的都是多大了，干啥的，哪儿的人。我妈知道我谈恋爱，第一反应是啊，谈恋爱了啊，不是诈骗吧？但是以我现在的年纪啊，家里人是不会允许我谈黄昏恋的，他们会要求我结婚，他们会说你这么大岁数还不结婚，不结婚你还处啥？我觉得问题就出在我岁数还不够大，我才30，我要是坚持到80，他们就会说这么大岁数了。凑合过呗，还能结咋的？而且每次他们催婚就会说啊，希望你老了能有个伴儿。但是我姥姥够老了，没伴儿。我妈也不小了，有伴儿，但是总说还不如没有呢。按这个年龄的优先级来说，是不是应该先催我姥姥找一个，再催我妈换一个？对吧，你这么说话很难听，所以我们就不要在这种私人问题上互相伤害了。我也很不喜欢一说谈恋爱别人就祝你什么啊，修成正果，百年好合，怪沉重的。我希望大家给我一些轻松的祝福，就是啊，谈恋爱嘛最重要的就是健康。真的谈恋爱挺好的，挺好的，最好的就是发现了我有多好。我真的每天都在想，哇，谁这么幸运在跟我谈恋爱呀，他吃的也太好了吧。你们知道我现在谈恋爱最开心的就是替他开心。而且你们应该也能感觉出来，就我这种平淡的感情能写这么多东西出来已经非常辛苦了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小慧。